那这一场的主题的话是Donkey Car 一个基于 Raspberry Pi 与机器学习的自走车专案介绍，然后让我们再等他的东西一下，然后让我们以掌声欢迎他。Hello， 大家好，那很高兴来到 PyCon 啊，每年都要来一下。那我是 So Sorry， 那我今天想要介绍的是一个专案，就是 Donkey Car 驴车，那是一个基于 Raspberry Pi 跟机器学习的自走车专案这样。那这是那个拖影片的授权。那我们今天广告一下。那我们是那个瑞水牌官方经销商，台湾唯一，台湾唯一。那我们主要是做那个瑞水牌的相关的应用跟推广。那我们办很多社群活动啊，然后工作坊啊等等的。对，那我们这个月底，不是月底，就是下礼拜一30号，我们也有在那个天动数据，我们还有第27场的社群聚会，那欢迎大家报名参加。我们最后还有个广告这样。好，那讲一下今天主题啊。那今天主题是这样，就是我们会介绍 Donkey Car。那 Donkey Car， 那大概去年开始，就是台湾比较多人开始，就是比较多人开始知道这个专案这样。那我们会介绍一下它一些相关的需要的硬体，那还有一些这个它整个软体的架构。那再次我们介绍它这个整个操作过程这样子，大概讲一下。那最后我们会讲一下你怎么去 hack Donkey Car。那 hack Donkey Car 我们会用另外一个车体来介绍这样子。那最后是相关的学习资源。那在讲那个 Donkey Car 之前啊，那我这个其实我们去年在2018年的时候，我们有介绍另外一个专案叫 Donkey Town， 叫小鸭城，念起来很像，对，念起来很像，那常常会念错这样。那 Donkey Town 就小鸭城，它是一个 MIT 的专案这样。那我们会就是我们这个介绍2年之后，我们深深的觉得这个专案是个蛮困难的，就是一般人不太容易，因为一般就是你除了花很多时间，不太容易上手这样。那所以我们今年就改介绍一个合家都很开心的这个 Donkey Car 这个专案这样子。那 Donkey Car 专案是这样子啊，它其实是从这个 DIY 的 Robot Cars 它办的聚会开始。那 DIY Robot Cars 是什么呢？就是这是历史故事啊。它是有一个人啊，叫做那个 Chris Anderson。Chris Anderson 是谁？他就是那个写一本书啊，叫《长尾理论》嘛，对，《长尾理论》对不对？然后反正后来就是后来就这个开了一个公司叫 DIY Robot Cars。 那他这个公司主要就是在做一些这个社群的活动啊，办活动啊等等的，然后都是不限于车类啊，不限于车类，这样就反正一些机械相关都会办这样子。那他大概在2016年的时候，他就开始他其实一直在办各种的自走车或机器人的活动这样。那反正就是2016年的时候，他第一次办一个这个类似自走车的 Hackathon 这样子。那时候办了之后啊，就是大家很多人参加嘛，对，大家很多人就很喜欢这个国外，他是美国人，很多人都很喜欢参加这个，他们场地又大。然后其中就两位先生，一个叫 Adam， 那另外一个叫 Will。那你可以看到这个 Adam 对笑得很开心，他有带一台，他是做的硬体的，他专门做 hardware， 所以他就想说，我是不是带一台车来一边参加这 Hackathon？ 我就带一台车子，我组好一台车子，然后写一些Python程式，我在上面就是跑看这样子。那使用这个 OpenCV， 想说去辨认这个道路的这个路，然后去让他自己走。那带来之后，旁边这个 Will 他就什么都没带，他是搞软体的这样。那他就想说，这个。就过去蹭了一下 Adam， 就说：“我们来帮你啊，我们来合作这样子。”那其实你这个用这个纯影像处理的方式啊，可能不是效果不是那么好。那我觉得你应该用一些这个神经网络、机器学习的技术这样子。那所以说，他们后来实际上也这个做了很多实验之后，发现真的就是你透过这 OpenCV 这个图是这样子啊，就是上面是那个这个 Y 轴是那个跑，就假设你用这个 CV 就 Open 这个影像处理的方式啊，
就是电脑视觉的方式去做这个自走车，跟你是用这个机器学习的方式去做自走车一个比较图。那下面就是你的这个人实际人去开车的一个这个时间，假设时间都是一的话，假设都是一的话，那你就会发现，那随着这个学习的次数啊，这个机器学习学习的次数啊，越久越多圈啊，那它这个就是说越多次，那其实它可以大幅的下降，这样大幅的下降，它其实就一直比那个做这个电脑视觉的方式还好，这样。所以其实你用机器学习去做自走车，其实比较是符合这个人类开车的行为，这样比较符合人类开车的行为。所以说，刚刚那个 Adam 他们坐那台车之后啊，就是他后来就很快，他们就把这个机器学习功能加上去，这样子，所以他们两个就合体这样子。那所以说 ，Donkey Car 是什么呢？它其实就是一个这个。它就其实是基于 Race 牌去做的一个自走车的平台，这样。那它上面主要的车体啊，是用 RC 卡这样 ，RC 刚刚等一下会讲一下遥控车这样。那上面就是用数位派做相关运算控制，那然后整个都是用 Python 来开发，对。所以说我今天就来这边。那然后他们主要的做这个自走的这个模型啊，它主要做自走这件事是透过这个神经网络的方式去做的。那这个车啊，这个车子，它主要就是这个专案主要，它希望做到目标是叫自走嘛，要自走。那实际上它的整个流程大概会是这样子啊，就是对这个车来说啊，对车来说，它其实它会一直，它一秒钟会拍三十张照片。那它每一张是这个160×120的这个 pixel 这样。然后一开始大概人就会去做，因为一开始人要先操作它，因为车子不知道怎么走。一开始人要操作它，所以你会有两个，一个叫 steering 就是那个方向左右啦。那再就是 throttle， 就是这个油门的速度这样子。那它就会把这个透过神经网络，它就把这个影像啊，你一开始会做记录的，做记录。那然后它也会把这个相关的油门跟这个转向的资料给记录起来，这样。那一开始你会设在这个 menu 就是手动遥控的模式这样。那后来你就等到完成了这个，把这个所有资料丢到神经网络做训练之后，它就会产生一个模型，再把模型放进去，就希望它能自走这样。所以这个整个流程就是这样子，这大概流程是这样子。那这个你要开始玩这个砖，开始使用这个砖啊，对，现在要搞这些东西，就其实都是需要很多硬体这样才比较好玩这样。那你需要的东西大概是这样子啊，第一个是你会有一个需要一台这个 RC 卡这样。那就是遥控车这样，那遥控车会需要配一个遥感这样，那再你会需要一个数媒派 ，Race 派，然后再最重要就是它上面的鱼眼相机，就整个 Donkey Car 它上面能自走，它唯一的这个感测器就是它的 camera 这样子，所以这其实是最重要这几个，那其他就是什么锂电池啊什么的遥感这样。那我们大概讲一下这个遥控车是这样子啊，就我们用的是这个，就是官方推荐的16:1的这个 HSP 的 RC 卡这样。那这个 RC 卡，因为如果说你之前就是没有玩过这种自走车的话，或者遥控车的话，你可能对这个不是很了解这样。那这个车大概是这样，就是它这种遥控车啊，会讲遥控车，就是它会有个遥感，就会有个遥感这样，有个遥感，它会有个，那这里面有个接收器。那这个遥感接收器是它这个接收器会接收那个我的刚那个很大只的遥感，就是这个会接受这个很大只的遥感。那跟这个大只的遥感，它上面就是有那个油门跟转向这样。那油门转向之后，它会进到，它就会收到这个2.4G接收器会收到这个讯号之后，它就会传到这个电子变速器，我们叫电变这样，就是所谓的 ESC。那 ESC 它就直接接到油刷，就直流马达这样。只有马达，所以说整个动力原本的遥控车大概就是长这个样子。那刚那个讲那个电变，就 ESC 是干嘛？它其实就是用来控制这个马达的转速，就它的速度啦，这样。因为其实马达的速度会跟电压是有关系的，这样。所以说它其实就把那个控制讯号，就是 PWM 讯号转成那个电压值这样子。那其实这种 RC 卡一般有分这个有刷跟无刷的这样。有刷跟无刷的，那无刷的速度会比较快。那这个是传统的，这个传统就是一般如果说你做遥控车的话，你就会需要一个大资料感，然后再是配合一个这个接收器，然后透过电变转进去。那但如果说我们要做自走车的话，
那就想必这一支很看起来很高档，这一支就不需要啦。那你就会需要一个，就是一个负责这个送指令的一个送指令的送 PWM 讯号的一个设备这样子。那这个设备我们就选的不是我们就反正就用这个当下就用选瑞穗拍这样子，瑞穗拍。那那时候用是3B 加这硬体。那瑞穗拍它是一个电脑嘛，那其实它上面就是有非常多的这个，它有 GPL， 那有 GPL 就是可以控制硬体这样子，你就可以写一些 Python 程式啊去控制硬体这样子，那比如说就是高电位、低电位啊等等，送 PWM 讯号等等的。那再来是它可以有内建 WiFi 跟蓝牙这样蓝牙，所以说你可以透过 WiFi 去控制、去连线。那再来是它上面可以接相机模组，所以说你就可以让它去透过一个就是接相机模组做取得影像，然后你就由这个数据派做计算，计算完之后透过 GPL 去送 PWM 讯号。所以像这样的一个设备，一个电脑 single board computer 就很适合做这个整个控制的核心这样。那除了这之外 ，Raspberry Pi 因为它上面资源非常多的作业系统，那其实都是主要都是 Linux base 这样子，比如说什么 Raspbian 啊、Ubuntu 啊等等的，所以说你在上面啊去开发这些这个开发这些应用程式也是非常容易的。那这个刚刚所以整体的架构，就整体的 Donkey Car 的架构啊，其实就可以把它简化成这样子。第一个就是你上面就是使用 Raspberry Pi， 然后这边会接个 camera， 那然后你需要因为原来这边是这个电变嘛，那你需要送 PWM 讯号，所以说我们会需要一个马达控制板，这样那中间的这个 protocol 是用这个界面是用 I2C 这样子去接，那透过它去送 PWM 讯号给它。那这个电变的部分呢、啊，它其实就是在控制油门这样。那另外一个这个车子本身，因为它你要除了这个油门之外，你还要转向，那这个转向的话就是那个这个通过一个伺服马达，那你可以控制去透过它转向这样子，所以就是整体的硬体架构。那这个东西，如果说你要让它自走的话，根据一般的传统的一个就是控制理论，就是控制机器人的理论啊，控制理论大概是这样，就是你会需要一个这个我们讲 perception 就是感知，感知意思就是你从各种 sensor 里面去收资料，那有些时候可能是这个距离的资料啊，有些时候是这个是相机的资料等等，反正各种资料。那各种资料，那比如说像 Donkey Car 就是使用这个影像的资料。那根据影像资料之后，你就可以知道说现在所在的位置，这样你就可以去做规划。这样规划是什么？就是你可能有个模型，那你根据现在的影像，你去判断说我现在应该是要怎么去，比如说我想要往左或往右等等，或者要油门要加速等等的，就你做规划。然后再来就是你实际的控制，因为你规划完之后，你下面实际上的马达或者马达控制板可能有不同的，那你会有不同的控制方式，所以你后来就是这边是需要控制。那控制完之后，你可能会再去把这资料给储存起来，把资料储存起来，然后你的这个整个状态会改变，因为你马达一动，你这个方向一变或者油门一变，你这个整个姿态都改变，所以你又会进到下一个，所以这是一个 loop 这样整个控制理论这样。那实际上对这个整个架构来说，我们再细看，大概长这个样子，就是一开始你从相机进来之后，每一张相片啊，就每一个一秒钟拍三张，每一个都会是一个160×120的大小。那一开始我们在会分两个阶段，因为它是一个机器学习的使用机器学习模的方式来做，所以我们一开始会做训练，然后后面再做这个模型的测试。那训练部分我们一开始要接收这个使用者的输入，那可能你可以透过一个这个 web 界面这样浏览器。那浏览器的话，它是接到它上面会装一个这个 Canelo 的这个web server， 这样可以透过浏览器去的操作去控制，不过其实不是很好控制啊，所以一般我们大部分都是接个这个一般的这种游戏的摇杆去做控制这样。那这控制完之后，那它就是让你的车子练习这个移动，然后再你把这个资料啊，刚刚的资料，因为要把它记录起来，对，影像资料跟你这个摇杆的资讯，或是不管 web 的资讯，反正就是左右啊油门的资讯，那你把它储存起来之后，你把它这个整包啊丢到一个神经网络里面去做这个做训练，做完训练之后会产生，会有得到一个模型这样子。那有了模型之后，等到你之后，你实际上你在做让它自走的时候，那对他来说，他就是控制根据模型，他下次看到这画面，他就知道他就可以去这个去做，因为它是一个这个模型，它是一个 supervised learning 的，就是监督式学习的方式，就是你的影像会对应到你的。你的油门跟你的转向，它是分类型的，还把它分成10份这样子，那你就可以对应到它的这个油门跟转向这样子。
那最后你再把这资料给储存起来，所以你看它每一个储存资料，它每一笔刚刚就是不管你的操作的资料，它都会把它存成一个影像档，然后再来是它刚刚把你的这个是这个下面是这边是油门，这边油门上面这个是你的转向，那它会存成这个档案的对应的名称这样，那它会把这个东西就是你在做训练的时候，它其实就是把这一个图档跟这个 JSON 档案一起送进去，整包丢进去训练这样子，所以就是实际的软体架构。那这个整个操作起来，如果说刚刚是整个操作流程，那实际上我们开始使用的话，大概会做这个事情啊，这样子。那第一个是可以看到刚刚的流程，你对应到实际的操作行为大概这样，就一开始你会做训练，做训练，做收集资料，这样就你用遥感操作。那操作完之后，整包你会丢到，一般我们会去就是丢到一个比较快的机器，那不管是用这个 AWS 或是这个 Google 的 Colab 都是这样子。那我们可以上面把它做完，就选择模型，就做完训练之后，那你再把这模型啊放到你的实际的车上去，这样测试，这样。所以这然后你就发现，哎，好像跑得不太好，你再继续做各种的这个校正，这样就各种的调参数啊，或者说你选不同的模型等等，不同的资料收集，不同，就反正就是这是一个整个循环，那让你这个车子啊走得很好这样子。那你在整个过程中啊，那第一件事是会需要做建立车道这样。那这个 Donkey Car 他有建议一个这个车道的长相，这样长相大概就跟我们这个地上铺的那个类似。那反正重点是你会需要有一个转弯，那有转弯可能有不同的角度转，有直角的，有其他角度，还有一个就是右转、左转等等的，这样不同的转向这样子。那再来是你会就是透过像我们这个透过一个浏览器，那把这个车子啊就是跑起来这样。然后再来是我们一般在做测试的时候，一般做训练的时候，一般我们在收集资料大概就是会起码要收5000张，就根据我们今天大概起码要收到5000张资料，那才会有比较好的结果这样。而且通常你会需要正反跑这样，正转反转跑。那最后你会需要就是你收完这个资料之后，我们再送到那个这个 Colab 或是 AWS 训练前，你通常会做个清理资料的动作，就是它会提供个界面，那你可以把这个不要的影像啊，因为有时候影像有各种的杂讯啊，或者你有操作失误等等，你可能会想要把一些资料给这个筛选掉。你可以透过这个网页界面，那去做这个筛选的过程这样子。那最后我们会透过一个 Keras TensorFlow 的方式，这个 Python 的这个函数库，那你会去做这个训练自动驾驶这样子。然后它实际上它跑的网路模型，因为这网路模型就是在 Donkey Car 里面，它已经有预设了一个基本的这个 CNN 的模型这样子。那你当然可以这个部分可以自己去做修改，修改成你喜欢的。那预设是有一个 CNN 的模型。那最后你就把这个整个过程啊去做，就是做循环这样子，一直到你实际的训练是不错的这样。那哎 ，demo， 好，我们这个 demo 一下吧。我根据刚刚的经验 ，demo 不太成功。如果来，那我们先大家看一下这台车啊，先大家看一下这比较不会失误的。就这台车，如果说你用这种 RC 看，它其实跑很快。这种车是这种有刷亮马达，它大概如果你正常在控制，我现在是用遥感控制，大概可以跑到时速大概30到40这样。那另外一个无刷可以跑更快这样。那其实可以跑很快，但是我们就是用这个遥控车去控制的时候，就是你用这个大的遥感控制的时候，它大概时速可以跑到30左右。但是你要知道，你实在跑的时候，用人的手臂有时候限制没有那么大，就限制的问题，理解。那所以说我们如果说真的要跑的这么快的话，大家要跑那个学校操场才行啊，这样子。那好了，那刚刚这个遥感部分就我们这个在确认它这个车子会动之后，我们马上就把遥感要舍弃，这样我们就要把它改成使用你的数媒派去做控制，这样。
那我们就会把那个马达控制线啊，就是实际上放到这个树莓派上这样，然后我们就这个保佑它是会动的。因为我们这个昨天在另外一个场地训练的时候，它是非常好的，但是现在换了一个环境，没有重新训练，就不太好。所以我们可以就是跑一个已经现成好的模型这样。那如果说跑这个模型，如果跑起来之后，那你就可以透过一个这个 Web 界面做让它做启动。做启动这样，所以我们会有一个网页界面做启动，因为要载入模型需要一点点时间。等一下，那如果可以的话，如果说模型跑起来的话，你大概看到就是一个 Web 界面这样。然后他现在已经进到，就我们可以选到自走模式这样。那这个原来是使用者模式嘛，那也就是这个操作的模式。那现在可以改到让他自走这样。那自走的话有分两个，一个是你让他就是油门跟转向都是让他自己控制，那另外是你只就是油门你自己控制，转向是他控制这样。就是因为我说一开始不太劝他跑是不是很好，那一开始怕他爆冲，所以说你通常就是油门是自己控制，然后转向是他控制这样子。那时候我们选这一个，然后我们开始让它逐渐的油门提升，这是油门上面的转向这样，那开始要调整油门。那如果当这个油门到一个程度的时候，它就会发出这个声音，那就表示它开始动。那你看到这个，它看到实际的画面，哇，它看起来非常的抱歉这样。对，不过没关系，反正我这个已经有心理准备了，对，我们再让它跑0.5次一次，就跑一次。那如果不行的话，我们等一下就放影片这样。或者是我们就晚一点，我们去外面把这个移到外面去，让它跑这样子。对，哇，你看，马上很失败。对，因为场地的灯哦。哎，真的吗？可以好好试试看。哎，太好了，赶快好试试看好了。哇，好期待哦。对，因为这样如果这边可以跑起来 ，demo 成功，我等一下就不用去后面摆。哎，这样是最亮了吗？看起来不知道会不会比较好。哦，有灯开起来有没有比较好？有吗？有吗？有吗？太好了，我这样就不用等一下再去外面摆了。我开这个地图很麻烦，你看吧，我什么时候没做，我就只有控制、啊、跑太快，跑太快。对，因为那我们现在就是属于自走模式啊，现在是属于自走模式这样，那也不能让它跑还不能让它跑还快，因为跑还快有时候它就是有时候会没办法走很好。你可以看到有些那个就是在最旁边的时候，它其实那个角度是很大的，就是在哎，等一下我让它再快一点点好了。它那个角度很大，它其实还可以照做，其实是相当厉害的这样子。哇，太好了，有灯。好，那我们这个，哎，继续。那再来就是要讲一下说，除了这之外，我们可以怎么去 hack 它呢？那 Donkey Kong 本身就它这个 Donkey Kong 本身就是它有很多东西可以让你修改嘛，因为它是开源的一个平台这样子。那我们一开始就想到，哎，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做一个事情啊？就是我们去年讲了一个叫做Ducky Town 小鸭城，那这是一个 MIT 的专案，很复杂。然后就是每次去讲的时候，大家都觉得很困难，所以我们讲说，哎，是不是可以在上面跑 Donkey Car？ 对，在上面跑 Donkey Car 这样子。那 Ducky Town 的上面有个叫 Ducky Bot， 那反正就是不同的车子啊，就不同。它是一个它这个只有两轮的直流马达这样，它是两轮的这个直流马达。那我们怎么去让它去跑呢？那其实我们要做的事情啊，大概有几个。那最重要就是我们要去修改其中一个档案，就这样 ，Actate。那这个档案其实就是在做控制的部分，因为每台车它有不同的
主要就是控制的方式这样。那我们如果从 Donkey Car 转成就直流马达，我们现在改成用两轮的这样子，因为你要知道说，如果说是两轮直流马达，你如果要让它控制转向的话，你必须让它的转速不同等等的，转速不同，才有做这个，它才会做一个转向的行为这样。所以主要是改这一个改一个部分，可以让它跑这样子。那这样，我们刚刚再 demo 一下，看起来希望是可以的。那么一样，就试着把这台车跑起来，把另外车跑起来。希望它是可以顺利的。那一样跑起来之后，我们一样可以透过也是透过一个 Web 界面去看那个结果这样子。如果跑起来的话，我们就可以到这个 Web 界面。那一样，我们把它选到这个角度的操作，那我们就调整这个油门。有反应吗？同学，你要去哪？回到路上了，太厉害了吧！这是有人挡路，哇，糟糕！挡路，挡路的这个有人就是要那个嘛，这个叫什么？就要卡这台，就要卡我的 Ducky Butt， 所以我们不要让别的车卡住。好难过。好忙哦。速度太快。算了，就这样，反正这个好，我们就是说光不好这样子。好，我们再继续讲，快讲完。那反正就简单来说，就是我们改这个之后，可以让它这个 Ducky Bus 跑得不错。我们还是看的影片好了，就是、昨天录的。这是那个感谢一下，感谢一下那个天龙书局，这样昨天这个借场地借两天这样，你可以看一下，在因为我们昨天的光是长这个样子吧，跟今天是不一样。所以昨天自己自走是走的还蛮顺的，可以看得出来这样。对，跟今天是不同的。那最后讲一下一个东西，就是这两个专案，我们还是因为去年讲这个嘛，今天讲去年讲 Ducky 像，今天讲 Donkey Car， 所以我们大概比一下这两个专案呐。那专案大概是这样，就是两个时间差不多差一年这样子。那一个是在西岸，一个是东岸。你知道这个西岸就比较狂野嘛，像那个用的车啊，就是比较大台的这样子。那然后那个大家可以像他的口号这个学习机器人有趣方式，所以他其实他是不只限于车子，他其实后来做成那个船啊飞机就希望做这样，就是四轴飞行器这样，那飞行器他希望用大家的方式平台去做。那大家看目前还主要是在车子上面这样子。那这两个主要差别啊，第一个就是我今天换黄色的，就第一个主要是差别，就是用那个Ducky Car是用一开始是用那个机器人视觉，就是或者电脑视觉 ，open 这个 computer vision 再加控制理论，那 Ducky Car 就完全没有，它就是机器学习这样，所以很多这个什么校正啊，很多这些什么的理论的东西，它就没有讲，就没有特别琢磨这样。那所以 Ducky Car 因为比较复杂，它其实比较复杂这样，那大部分学校来介绍这样，那很多电机系啊、机械系啊什么都在做这样，然后那个。Ducky Car 就是有兴趣的玩家。那这两个最大的差别地，还有就是他用的车体是不一样，车体，然后再上他整个这个 stake， 就是 software stake 是不一样，就是他上面 Ducky Car 是用一个叫 Rose 的这个系统这样子，所以它其实蛮难的。那价格也不同，因为这个车很大台这样。那 Ducky Car 它非常多的，因为很多学校在用，大家不停的 commit， 所以 commit 的数也差很多这样。那难度的话就是这样嘛，你可以看到 Ducky Car 我应该打六颗星，这样 Ducky Car 就很简单，就是三颗星，高中生都会用这样。开心。那最后再讲一下那个相关学习资源。那其实现在 Donkey Car 网站其实写得非常好，照做应该就可以做成九成可以做出来这样。那你可以去下载它程式嘛这样。那你可以加入 Slack 去跟他们聊聊天等等的这样。
那最后就是我们之前在那个 Fab Lab， 在那个圆山花博馆有一个车具，这样才办过两三次啊。然后我们之前也在那边试跑这样，然后我们之前也在那个三创办一个工作坊这样。那今年跟明年预计都会跟其他的一些单位有办工作坊等等的。那最后就是一个 FNQ， 为什么就要取 Donkey 嘛？因为就是这个驴。最后很重要，因为大家对驴子的期望不会太高，所以如果你走不跑，你就觉得还好，它是 Donkey 卡，它驴车，所以它就比较蠢这样子。好，最后这个广告，我们下礼拜一，下礼拜一，这个30号在天龙资讯有那个有一个社群聚会这样子。好，所以这个以上就是这个今天这个 Donkey 卡这个专案的分享这样。那个让我们谢谢这位讲者。